给我吧，老师。来。先再过一次。哦。手机拿出来了吗？拿出来了，我身上没东西了。先把高跟鞋脱掉。好。你在。你在。 我们再过一遍，请抓一下，谢谢。 身份证。谢谢啊。 是，实在不好意思啊。本来还说要帮您拿东西的，结果我差点把您身份证给弄丢了。先生，先生，等一下，我需要和你说句话。这么问可能有些唐突，请问你是叫周生辰吗？刚才在安检口听他们这么叫你。是，我是周生辰。啊。 是这样，我最近工作一直看见你这个名字，周生辰，是一个故事里的名字。啊，是一部电影，我在给这个电影配音，所以听到周生辰我就追过来了。嗯、抱歉，越解释越糊涂，你可能不大理解。我是小南辰王的故事啊,啊。对，你知道啊。知道。 你好，我叫十一。你好，哦，我马上要登机了，来不及多说，我方便留个微信吗？或者电话号码？我想和你交个朋友，普通朋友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刚刚回到国内，还没来得及去办理国内的电话卡、嗯。这样啊，没事。 如果你不介意通过邮件交流的话，我们可以留一个电子邮箱。没问题，我给你还是你给我？我给你。给我纸和笔。 来，谢谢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 我下周正好去西安，为了工作取材。有机会的话，见一面。时宜。